刚开始上去的时候也还在找那个节奏，因为毕竟很久没有打球了。然后在赛前大家都一直鼓励我，就上去的时候不要就是不要太紧张这样子。当然还是上去的时候当然还是会紧张这样子，放不开。但后来就是中场之后，就是也调试自己的心情，然后有慢慢进入状况这样子。念哥啊，念哥那时候在第一节后面我下去的时候，他就一直跟我讲说不要怕，就是不要放开，不要这么紧张。然后后来进去休息室，很多 Malcolm 啊，然后 Tavon 在场上有鼓励我，就是说他们守不住我，一定要继续打这样子。所以大家都是很帮我这样子，就很谢谢队友跟教练。Everybody saw today he can guard an import guard. Obviously, just gives us some added depth at the guard position. Somebody was asking me about, really? And I said, he's been guarding import guards for 3 years in college. So these players are better than probably what he played against, not all the time, but he's been guarding that level of player for 3 years. So it's nothing new to him. 然后他可以加入梦想家，绝对对战力是一个很大的提升。然后在场上的部分，然后永胜也是一个很认真而且很好学的一个球员，然后也很积极，然后对球队绝对是有很正面的帮助。本来就很熟嘛，那就是知道他要加入我们球队的时候，就是一直很期待他来啊。那在训练的时候跟比赛的时候，就是他就像思念讲，就是一直很就是很快就融入到球队当中了。那我们就是虽然配合的时间不是那么多，但是就是希望之后配合下能够越来越流畅，然后能够也越来越成功这样。那时候感觉当然就是有一种就是松一口气的感觉嘛，因为就第一球没进嘛，然后第二球再拿到球进了之后，就我自己有点笑出来，就是说好像松一口气这样子。所以那时候进了之后，在状况越来越好这样子，给自己的信心。我觉得还是尊重教练，因为教练他看我这个球员，他要怎么用我是教练的选择嘛，所以当然就是把自己准备好，然后当然随时准备好，就是一号也可以打，二号也可以打，是最好的事情，就是对球队有贡献嘛，然后帮助球队赢球，不管是防守啊，就是组织或是在得分上面都可以帮助到球队。我觉得是，毕竟一个职业球队最重要还是赢球嘛，就是当然每一个球员都想要有竞争的心情，所以赢球是最重要的，所以就是接下来的目标就是帮助球队继续赢球这样。Thank you.